是比较遗憾的事情。好，比赛已经开始了。那么看这个第一场比赛的对阵双方是术士对阵战士。那么如果是手牌术的话还是比较好看的，但我们现在看不到术士的手牌，可能大家要稍等一会儿，在我们辛苦的导播在积极的为我们调整这个页面。哎，战士把三张牌都换掉了是吧？对手仍然在选牌 ，still choosing。哦，这个棋手看起来似乎不太好。我已经可以看到了，这的确是一个 handlock 手牌数。手牌数，但是他带了叫嚣，有可能是就是那套牌，带满着恶魔，带恶魔叫嚣，还有吸血，然后可以瞬间爆发把你带走。对。但要爆发带走战士还是不是很容易的，所以我觉得这对阵上面魔法之风战士还是很不错的，因为这套术士的爆发在魔法之风手下就而且灰分湮灭，这套术士的生物质量可能不会没有手牌数那么高，它没有那么没有四个巨人，是的，小蜘蛛。这套术士其实蛮适合打机械法的，因为前期能顶得住，然后普通质量也是比机械法高的，同时还有 AOE， 还有吸血。对，只要给那个痛苦女王加上一个+5/+5，基本上机械法就完全打不死术士了。所以从上一场包括 Dog 给我的感觉来看，就是国外选手现在在有意的针对国服，他们就觉得国服全都是快攻。那所以说魔法之风就反其道而行之，我就不用快攻。在最近一次采访里面，他们。这个他们自己对采访上对中国环境的观感，认为中国选手的使用的套牌有一点点过时。对，全是打脸套。当然他遇到的选手非常少，采样不足。他当然他如果他遇到蒋伟，可能就不一样了。啊，我想中国牌组竟然这么的新奇，我都没见过。然后这一盘的话，双方的话。也会是一个比较拼内功的一个对决，所以其实这种慢速对决其实很考验选手的水平，也是双方中外选手的一个正面的一个交锋。其实这一场比赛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很多很多细节上的选择是完全不一样的，对，我们可以深入去探讨一下这些细节上最终的抉择会对最终的整个战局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我看魔法之风掏，应该是什么掏斧子吗？掏斧子打掉一只小蜘蛛，下回再刮死他们，好像好亏啊。是的，一个四费的换了一个两费。如果我出个斧子我不动，人家还是有硬币的。下回哈里森琼斯尔不会的，哈里森琼斯想多了，我就挂上了。这个像这种手牌数的卡位这么紧张，所以说真的有哈里森琼斯的可能性真是太低了。但是也说不定哦，你看那个在我们的黄金赛总决赛的时候，我们的艾绿在一套猎人里面带着哈里森琼斯，然后就靠着哈里森琼斯一个人有没有用人爱，还是逆转穿三。哎，终于来了关键的一张牌，但是手上只有一个有大王，有痛苦女王，有魅魔，有大王，有这两张下来都不是很好。但是是一个威慑。但是拍下来，如果他拍虚灵召唤者，你认为魔法之风会砍掉吗？对啊，其实我就是说这个意思啊。虽然你的手牌其实并不好，但是你就这么啊，当然他现在不果断，如果你就果断的拍下去，就最终敢不敢砍，就这么简单。那现在在这么，其实换句话说就是，对吧？果断的把我的爆炸当冰冻打出去，对手敢不敢打的一个问题。但是他现在并不果断，不果断就是个问题了，你知道吧？好吧。好吧，我打牌是不会想那么多的，对面怎么打我都不管，我就只看场面，完全不看他的动作，可能是我比较菜。想了很久，然后还是吧，又拿回去了。So many possibilities。其实他真的出了这么艰难，是魔法之风可能就会砍的，因为就觉得他可能真的是没有的。你说就而且出来的动作还是慢慢放下去了，把他打掉，出大王，下回我直接斩杀。如果换我就会打掉，原因就很简单，对手出的太犹豫了，我不信他是故意出这么犹豫的，我信他只是没有
即使是出了一个五七，其实也不怎么样，手上有斩杀呢。是的，就不从上帝视角来看，我都会把它砍掉，因为我就觉得对手这种牌，而且还放下来一次又拿回去，拿回来又放下去，就犹豫成这个样子，手上有东西才见得。好吧，再想想也没错。我看魔法之后，现在有一点纠结，就不能怂，不能怂。这时候上帝的其实并不好。这个东西放在前面，你始终是要解决的。我觉得你上墙还不如上落后赛布，因为落后赛布之后，你可以卡对手一个硬币，而在很多时候对局的时候，五费卡硬币还是很重要的。那么你会逼迫对手只能出对顶落后赛布，或者出一个预定喷射者，出预定就可以换掉。出落后赛布你可以，出落后赛布你也无所谓。就是说，你如果出三五的话，其实我觉得并不好。当然换我，反正换我就直接把它砍掉，就没必要怂啊。如果你这把武器还是留着，下回你也是没有办法去斩杀掉这个出来的人。我个人觉得我就直接砍死他，砍死他出什么再说吧，对吧？因为我就不觉得他会出个好东西，然后再顶个落后赛布，即使是出魅魔，他也没有办法给他 buff 起来。我觉得这个是本场的第一个疑问手，那我们看孩子这边他怎么想。我在他摄像头里面看孩子好像挺壮的样子，其实他特别瘦，嗯，身材也不算特别高，在欧美人里。是的，不像雷纳的1.93米。那雷纳的是一个身材最，当然他生病也生得特别快，因为那天去动物园时候淋雨了嘛。职业选手，毕竟打过了是四点，那这样对 Hyper 来说就比较好。比较好处理了，撞掉吃掉，下回我这么多人，你打算怎么办？你是打脸还是打？但你肯定是要打出去了，因为你没有耐久。我场上的威胁已经这么多了，你没有旋风斩，那么要么你打吧，下回再旋风斩。那你看，你还是要打，你这回打就等于白亏了个淤泥，而且还是要。看，我们看一下会出什么。魔法之风这边肯定希望出大王啊，大王。我觉得魔法之风希望出大王。嗯，魔法之风希望出大王，毕竟你是有斩杀。而 Hyper 对 Hyper 非常不希望出。对，因为大王打战士其实是个利器。就 Hyper 也是摇了摇头。一二三四五六九，场攻是九，其实可以吃。你觉得这个时候会不会忍一回合直接过？其实没什么不好的，没什么不好，因为对面场上这么多人，他是出不了人的。你出什么人？除了牌都没有用，你出了牌都是给对面去换掉。我个人觉得这个时候我会直接过，原因很简单，对面场上满了。假如对面场上空了一个位置，我可能还担心一下，万一比如六位出了，我比较难解，或者说其他东西。其实无论出什么我都解决掉。对啊，我还有绝命乱斗呢。对，但我没有必要把绝命乱斗浪费在这种位置。所以这个时候过是非常正确的选择。魔法师风的选择非常的好，让你九点血，您怎么样呢？抽一口过了吧。打抽一口打完，或者他选择把不能死不掉，猎人死不掉，没办法，一点办法都没有。不然他也可以选择架起来什么的，但是人就七个人已经满了，他没有办法做任何选择。对手牌数来说，这就是战士一个牛逼的地方，皮糙肉厚，掉多少血对我来说都是无所谓的。那么现在为什么还不过呢？哎，决定多打一点血，这一下追血追的有点凶啊。他是传达一个信号吗？说你下一轮必须要解我，我不允许你再卖我九点血。嗯，他可能也是。这个场面清掉之后，我觉得战士其实有一定优势了。不过战士手上没有王牌，也没有第二个斩杀，也没有盾。这第二个鼓动四声，我认为其实是可以出的。还有地狱烈焰，
火上蓬蓬吗？这个上受伤风可能真的不太好啊。你让战士补上这么多的手牌，可能我才不。哎，在这里就逼迫对面去拍，继续拍更多的人了。这两个人其实抓不到太多的牌。用打法有成功把蛋吃了，上网说过就用打法直接上碰碰。A 方案和 B 方案。如果直接上碰碰的话，可能会担心对面叫嚣或者历代一套。是直接把这个场面给清掉。玉带已经交过了，沉默吃掉蛋，再出一个宰人收割机。魔法之风现在有点纠结，好，他已经下定决心了，就是我说的 A 方案。好的，魔法之风打出了 A 方案。这样子被烧一下有点痛啊。好，打出了 C 方案，不上了。决定不上了，保留一张牌。我们算一下啊，这个。那对 Hyper 来说，这个时候还是比较从容的。这波场面对对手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压力。过看头的不好挤，没有 AOE。我看一下，现在应该是 Hyper 也是有八费，血法小鬼可以打五。啊，场上又铺满了，还可以再吃掉个一三，那对面最后这两个人最终还能再抓三张牌。我觉得还是可以。如果先抽牌的话就还有六费，还是一样是可以血法小鬼爆裂，但无论如何人家这样放上去，人家要抓到牌是一定的。所以说泰克也是陷入了长考，最终他选择直接打，会不会打二呢？好吧，直接选择。你说这个局面他是不是其实可以考虑上个血法呀？万一打二呢？你血法可是稳定打三啊。万一打二就好吧。职业选手有职业选手的自信。对，叫乱斗咯。这个叫乱斗，还是两张，先抓两张牌。我觉得Hyper打的思路很清楚，就打得特别好，就包括历代强血，包括叫嚣强血，因为他的思路就很简单，就是说，我跟你拖是拖不起的，就我这套牌跟其他。可能搁着其他八个职业我都可以在拖，我拖着我就赢了，但是我跟战士打我必须去抢，而且这时候会给魔法之风一个巨大的心理压力，对手有上有战杀，这可能会打出一些比较错误的选择。所以说这种压迫式打法的话确实能造成很多可能非常相对来说，就外国选手相对来说他们打得更积极主动。对，好的，我们看乱斗剩什么，如果剩络腮部就爆炸，因为只有六点血，很容易死，七分之一的概率，但是概率很低啊。叫嚣好吧，二等奖毕竟还是一个好狠，砍掉九血。反正我觉得魔法中现在已经开始怕死了，要遁龙，好吧，可以，这就是说，通过你的像就刚刚朱哥说，通过你的这种积极主动打法，迫使对手把优质解交在我的猎龙图中上，从而换得了我更大的优势。如果那个时候是上一把斧子的话，那下回你还有斧子，其实优势情况会比现在会更好一些。这个时候从突空风应该是最好的选择。就我个人觉得，如果这场 Hype 的能在这样一个偏劣势的情况下能把比赛赢下来，真的就只能说是他打得好。我看一下，似乎是魔法之风没有太好的办法了。目前他如果上回合有斧子，这回还可以激怒自己的那个猴爹去解掉这个场面。
现在也可以激怒啊，后盾猛掉后，盾猛后边，然后去奥尔奥根，对吧？人家还有两个炸弹，这好吗？我只说可以解，而且他现在，因为他现在是必须要解的啊，他不解的话怕死啊，他在很多回合之前他就开始怕死了，所以换句话说，如果他怕死，为什么之前那个回合他不上那个收割机呢？就既然你怕死了，你还防什么对方的 A O E 呢？你如果之前场上站到收割机，说不定也会好一些，就肯定会好一些。收割机乱都死他，他会什么东西？就是一个更稳健的打法遇上一个更积极的打法的时候，这个碰撞的结果。现在可以明显看到，战事十分的艰难。真的是只能说是害怕自己拼出了这个胜利的机会吧。你不能说赢，但是就是完全靠拼来拼出这个胜利的机会的。这个一定要打脸的，下回要利用他的网语。我们可以想一下，如果两个炸弹全部去撞罗塞布，但我可以先抽一口。哦，赢了吧？七八九十四，十四赢了。好，我们恭喜 Hype 的，然后就打得非常非常的精彩，非常非常漂亮，真的是，就是可以说，就我个人觉得，就是就。我作为一个国内一方，我觉得就是心输的有点心服口服的那种感觉，就完全是就是技术上的胜利。那么随着我们可以说是魔法之风在这一场比赛上选择过于保守了，对，那么也是双方在进行了一个也是多回合的一个交锋，多回合的一个对弈的情况下，我们的 Hype 的这套术士也是顺利的走掉了，那么比分变成了1-0。好，我再也看不到 Hype 的这套术士了，也看不到 Hype 的激进的突然斩杀，当然是剩下还有机械法和登陆衣。你确定是机械法吗？哦，我不确定，因为 Hype 的法师是非常多样性的，我不确定。虽然现在的环境机械法确实是非常强的，也很有可能是机械法的，嗯，说不定还就是机械法的。其实我知道你只不过是想剧透一下而已。是机械法吗？你猜，不要这么欲拒还迎嘛，都已经说出去了还强行说不说。那么我们这场比赛的话，我们看摩尔是否选择了盗贼。这个盗贼目前看起来随从还是偏不对，其实差不多，因为该有的随从盗贼都应该有，对。而盗贼遇到了这种法师，如果是机械法的话，其实还是不错的。这个骑手在一个后手来说，对魔法之风还是骑手挺不错。对。那么我们就看这个法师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法师。好，第一个回合我们可能就能看出来，哎，什么都没有，过了。什么都没有，机器法也有可能第一回合过的。是的，你说的非常对。我们的那个导播正在那个拉我们的好友，因为现在这个观战的问题，所以经常会出现一些问题。啊，机械法，好啊，不会带一个。不过，国外的选手说一个特点，国外选手这个要算了，不说，就有点爆牌的嫌疑。就这样吧，我们看魔法之魂怎么应对。算把匕首打掉盾吗？下回再说。啊，导播应该已经进入到观战页面了。坦克，我的节奏还是不错的。我可以，我看一下伺机待发和这个打不掉，并不好，差一。嗯。有个背刺就比较好了，有背刺就很完美啊，就直接把死掉，会不会跳？ 就留你个一二，有个背刺我就留你个一二好了。你会跳可以出一个宰人收割机吗？这样子有点浪费硬币了，但我觉得其实可以上，因为你的四级代发其实可以配当背刺用的，当硬币用的，就是当、就是说，因为这套法师其实有一个特点，就是解完就赢，哎，所以打上法师没有必要怕亏牌。他是不是打算把他的那个南海船工给用出来？哎，抽了个刺骨啊，有点像神抽了。刺骨也行啊，不错啊。怎么弄？这样杀不掉啊。穿吗？
这样子就靠这种传攻了。真的要出传攻啊？我个人觉得你亏这么多牌，你不如上收个鸡了。当然他的思路是上周你怕对方的护了，因为其实这个打法也是有道理的，因为就是这样子，就是说机械法最大的优势点其实就在于四位出地面优势，如果机械法不能准确出四位地面优势的话，机械法其实是会瞬间弱很多。对的，就我觉得就还是那句话，就既然你已经想控对方的机械，你就控到底，那就撞先撞吧。对，就是你看上去是这样子打就亏一张牌，但是实际上这样子你只要能把对手的这样子一个地面优势给控制住，那其实你还是可以很不错的，这样子会使机械法变得很没有节奏。话说这个血居十二怪还是挺让盗贼为难的，我主要是看我们的这个斩兽根基能不能在这个回合存活下来，但是毕竟它只有三血，而法师现在牌其实很不错，因为他这套牌仅有的几张质量牌他都在手上了，蓝龙砰砰，然后还有这样毕竟尤其是盗贼最怕，对机械牌来说最怕的就是砰砰博士，并没有特别好的办法。对，因为对盗贼来说安东尼只要不是隐藏我就是一个闷回去无所谓的，但是砰砰闷回去好像还是很痛苦的。好的，我们顶出了蓝龙，那可以轻松吃掉，然后可能会选择刺骨蓝龙了。看一下现在是五费，牌不好，没有东西可以配合他打出连击，这个是一个很尴尬的一个问题。吃掉刀扇刺骨赚个匕首跪下回合，哎，先直接加血了吗？有吃掉不管这只蓝龙，我觉得有可能，因为这个就是因为机械法的蓝龙和盗贼蓝龙其实是不一样的，这盗贼你打你不可能敢给他留蓝龙的，但是机械法给他留蓝龙其实无所谓，你不要怕，因为他就两个法术，一个寒冰剑一个火球，而且这个法术都是需要很高的费用，我不像盗贼会有蓝龙背刺这么可怕的存在。我看到那张牌叫载人飞天魔像，载人飞天魔像是个慢速的机械法，但是六费交出来很可能会被闷棍把节奏抢回来，但是他现在下回是七费啊，七费应该会叫砰砰了，他选择打脸，选择打脸，会不会闷棍刺骨挂刀打脸？如果这个时候用闷棍刺骨，然后场面都是自己的，挂刀下回合有双刀游的机会。嗯，对。如果摸到一个士气待发，无论在任何时候，你在盗贼七费八费之后给盗贼有匕首有随从在，都是非常危险的。是的。而且机械法并没有清场的手段，很多机械法可能会带一张烈焰风暴，但更多机械法选择是一个也不带。我们看有没有可能出四季带发，如果是这双哎好不行了，双刀有的话，如果是加十二点就直接十二点是不是二十二嘛，就往脸上打了，就全部打了，因为下回下肯定打不死我，下回还再打六呢，下回怎么打也打不死我。好吧，我们不讨论这个可能性，是可以全解的，可以刀，可以先撞再刀扇，但是可以先出紫罗兰了吧？我觉得先出紫罗兰，再撞，再刀扇。哦，他要把这个解掉，好亏。其实我觉得可以先，其实可以先出紫罗兰，不要怕了，因为还可以升一个人，好过。紫罗兰的问题就是配合刀游，你总是不知道生在谁身上啊。这个时候紫罗兰对刀游是一个其实不是一个很好的搭档，在盗贼的话，但紫罗兰能够一张牌就能制造足够的威胁，盗贼现在是不舍得把它放弃掉的。对，本身紫罗兰其实现在可以说优点和缺点真的是很明显。目前来说解交的差不多了，我觉得对现在对法师来说应该是场面优势会更大一些。哎，刚好来了安东尼，我觉得法师又要赢了。
要换这一发火球吗？或者寒冰剑直接打脸，然后用假人收割机去解掉这个碧蓝幼龙？我觉得就寒冰剑，然后就没什么不好的呀。寒冰剑打脸，然后解掉，行，反正既然先解吧。其实我觉得就暗恋可以等一等的时候。哎呀，还是一个嘲讽，相当好啊。当然。我们看到我们中国选手又陷入了一个非常难的境地，可能又要几乎无解，又要以一个0-2开始了，就只能没有乱舞，没有，这个时候最需要的东西，没有办法，那几乎就是火球，就已经死了，解不掉这场，解不掉了，下方的场攻就19-20，场攻20。哇，时光也是经过了个计算，发现已经无解了。那么我们的又陷入了和上一盘非常类似的情况。我们的 Hype 就现在2-0领先魔法之风，而 Hype 现在只有最后一个职业德鲁伊。啊，不过德鲁伊也是那个，只要你卡手，好像也有可能被关起来。Hype 只剩的这个德鲁伊，在这个德鲁伊面对战士、面对盗贼、面对猎人的时候，他只要拿下一把胜利，他就可以获得整场比赛的胜利了。我们刚才那个 OB 刚好卡了一下，所以这时候可能会延迟几轮。然后，不过大家的话也是可以想象一下，我们这个魔法之风会用一下什么的职业啊？魔法之风的职业现在会是战士、猎人和盗贼。我认为他应该是先不用战士吧，就像要挽回些颜面，先不用战士，用猎人吗？用盗贼和猎人打的东西其实都不错。但是有一个问题是，他现在其实并不知道对手最后一局是德鲁伊，这只是我们知道啊。是这个职业不是提前知道的吗？并不是，因为这是第一轮，你打到第二轮你就知道了。我们的卡组是预招卡组固定的，他会在八场比赛里面都会选择使用这三套卡组，在决赛会使用四套卡组。对，然后大家也可以通过我们整个比赛的整个这个单淘赛，可以看出哪一些在征服模式上怎么样的卡组配置才是最为合理的。对，这也是我们国内举办的第一个比较正式、规模又比较大的一个征服赛事。那么我们这边好，非是国内第一个最为精彩的征服赛事。对，然后我们这边的话想的是，就是看看我们的国内选手能不能创造一个奇迹。如果这场比赛如果再拿不下的话，对晚上的选手压力就很大了，就是华佗和小鱼大仙人。当然我觉得好，似乎晚上我们的中国选手实力要更强一些。你不能这么说吗？要更稳健，更稳定一些。我晚上的选手，从排名上来看，洛基跟小鱼应该是差不多的。是的，所以不管怎么样的话，其实这两场比赛不管结果如何，也希望大家在晚上能继续准时看到我们的比赛。一胜负还一切还是未知之数。我们魔法之风也是有非常有，是一个有大心脏的选手。是魔法之风最大的特点，其实就是他很少失误，即使是在压力很大，然后比分落后很多的情况下，他仍然会打的，就是能打出自己的这样的一个一贯的一个水平嘛。这也是他就是很好的一个特点。包括他当时中韩大师赛夺冠的时候打韩国选手也是就很不利的情况，当然他应该是他的失误，然后打对手的德鲁伊就局面特别特别的艰难，然后当然处理也特别特别的好，这也是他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特点。有些选手天生就喜欢在逆境中打牌。对，其实就包括之前那个 NEL 那个决赛，然后其实他那款也不是很有利，但是我们现在的话我们看到这盘职业是战士对阵德鲁伊，魔法之风选择了一个最难的选择。他如果这个赢了，在后面就好把战士这一关过掉，后面可能就好会好打很多。是的，那魔法之风跟很多选手的选择都会一样。这样我先走难一点，还是先走容易一点？这不好说啊，因为魔法之风想来，他
为什么不带上战士？是他对这战士特充满了信心。也可能像以前某位大师说的，他觉得他的牧师一点都不虚德努伊，就是拥有这份的自信。是的，因为既然选择了，说明一定是有他的这样一个道理的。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棋手吧，在可能对 Harper 来说，棋手是没有成长的，但棋手还是比较卡手。在第三回合的时候，第二回合没有选择硬币，在第三回合直接出了影子。哎，周卓会对这一次在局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周卓是个很好玩的一个东西。周卓，你用硬币再给我一个硬币。其实暂时解不掉影子会特别痛苦，当然影子会放在乱斗里面一起解。你觉得会等于会沉默吗？然后 Hype 的话，刚才他用的是贼，就是 Hype 的成名就是他的贼，所以他的贼其实打的一直是非常漂亮的，被称为贼的老祖宗。然后最近看 Hype 打 Hype 比赛，然后他的那个德鲁伊用的也是非常好非常好的，几乎我就在他旁边嘛，然后他每一步我觉得打的都很不错，而且就是像我之前说的，他会在对方的回合就在思考怎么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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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时候如果是使用沉默掉那个古董四身的话，然后他再用四去吃掉二，而如果暂时要解决这个场面，只能是掏武器了。如果不掏武器，那就应该是没有办法的。哎，我看这回合他可能想了很多，已经想到烧绳子了，还在犹豫，出了，选择了趴下，就不管你了。你觉得这个场面？哎，这个斧子来的还不错，来的相当好，这把斧子。没有斧子的话，如果没有斧子，这个场面你会怎么应对？没有斧子，我似乎无法应对这个场，会逼迫你，那不行啊！交乱度会送给对手一个，用斧子砍掉，还一波上盾甲侍女，在下这个回合不怎么样，但下回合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拍个宰人收割机，现在会打脸还打周卓？打脸打周卓，我看一下，就像这种法术来说，打周卓吧。为什么？你觉得你的法术更好吗？不是，现在是看谁的场面，谁场面占优，谁就握住了周卓的优势，谁就被逼需要去用法术解场。当你的法术去解场的时候，我就一定得到收益。所以就是现在大家对场面的判断，魔法之风觉得这个场面他控制得住，光靠随从交换是可以接受的。还不能想打出第二个大蒙德，因为蓝龙出下去并不好，其他也不好出。那么我觉得魔法之风就抽黑骑士，魔法之风就赢了。你连魔法之风有黑骑士你都知道？我猜的。好吧，我猜他没有。哎，要用斩杀，要用斩杀了吗？斩杀你也不赚啊，同学。乱斗。给对方一个乱斗，其实对战士来说也没什么，因为战士不扑上，而且乱斗是五费，斗罗也不好。乱斗剩下一个周卓，然后整场周卓 OB 从整场到尾。我觉得乱斗的话，反正只要不剩熊德都可以接受吧。就是他想交乱斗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四分之三的可能性自己能接受。当然，如果剩熊德就只能说大熊德萌萌的金色的乱斗。好的，好吧，好的，好吧，好吧。我觉得已经，我感觉很难受，就这样子逼迫交斩杀，对，这一回合交了一个乱斗，一个斩杀，一个乱斗，一个斩杀，而且还送了对手一个乱斗，对啊，然后对手还一手牌，对手有个乱斗，而我们现在也没有什么斩杀，也没有什么盾额，无论你打输什么样的选手，你都是畏首畏尾的。我有个好消息，他不敢抽牌了，他抽牌就爆牌了，这对面是。
Happer 手上是九张手牌。不过换句话说，你一个德鲁伊在七回合你会爆牌，我觉得德鲁伊很高兴啊，爆就爆无所谓。用这硬币，这个硬币也用不出东西来。我觉得就只是果蔬抽两张牌，然后把硬币扔了吧，没什么不好的。现在九张牌，这是果蔬抽两张，把硬币扔了，下回再可以再抽一张。是啊，我觉得可以啊。真的选择知识古书，然后扔掉他的硬币吗？他应该是抽不上任何一费的东西。哎，这样抓的话，他可能要选择成长。成长？不，他很惨的。二四六八九，这肯定是九吧？你本来九张嘛，蓝龙抽一张还是九张吧？还是九张，对。好吧，我是一个只能用手指头算数的选手。不，没有关系，害不的就是害不的最擅长用手指头算数，害不的算数全都是用手指头算的。我要是问你把它斩杀掉就是了。王牌，你不用，这个时候我应该是站在魔法之风这一边啊，你千万不要去声控。还好你声控没有昨天，没有前两天老毕那么准。我已经很准了，声控了个黑，声控了一个大蒙德趴那儿，然后他就趴那儿了。你看我这样会怎么选的？其实我是过王牌了，费用够的。知识古树过王牌，要不要大罗斯愤怒赌一发？我觉得吧，就愤怒老路标吧，这才是正解。对啊，对对，就愤怒老路，这个我觉得，他们这一下不会打错的。为什么我在卖萌，你要跟着我卖萌呢？这，然后我们回到那边，你会选择上伊斯拉吗？我觉得可以，因为你如果是老路交了之后，伊斯拉很厉害。然后我觉得德鲁伊打算他乱斗了。场上伊斯拉场上是三个对手，不止啊，还有高举出人洛塞布。对，我个人觉得德鲁伊要打出乱斗了，这个时候伊斯拉必须要顶。虽然已知对方手牌是有乱斗的，我这个时候不顶伊斯拉我觉得就很难。你如果顶砰砰的话，我可以算一下伤害。如果对面他假设 Hyper 是有自然之力加咆哮的，七加四十一，十一加四是二十五，已经进入斩杀线了，已经死了。二十五已经死了吧？因为你的墙只有两点血嘛。但是似乎也没有其他的办法，他你加两点甲也是二十五。啊，加两点甲有墙，刚好二十三。上碰碰是不会死，但是我就是反正当然肯定不会死啊。乱斗，德鲁伊乱斗好厉害了，可以配合激活女王乱斗。激活女王乱斗，但是激活已经用掉了。我就在说这一点，他们没有在用德鲁伊使用乱斗的经验，应该是。对呀、啊，德鲁伊激活女王乱斗好厉害的，瞬间场面逆转。我发现啊，这个国外选手也是有弱点的啊，这个。国外选手也是有弱点的。对啊，这个激活女王乱斗的 combo 竟然都放弃掉了，这实在是太不好了。但是这个女王来的好痛苦、啊。看一下这个炸弹的结果会不会导向整个战局？嘣！好，什么好像什么都没发生。好，手上没有任何的法术，没有任何的武器去改变这个局面。你会砰砰解女王吗？砰砰解女王，如果被拿去就把它崩掉。不拿，然后如果拿炸弹就算了。然后一崩掉，对面出大螺丝。哦，当然他又不知道对手大螺丝，因为很多情况下德鲁伊是并不带大螺丝的。这个场面他可能不用着急、啊。我想想那天看水带配牌，哦，就打 NER 的时候，他可以选择主动先解掉这个场面，让女王来撞七七，让女王去抢掉这个七七之后再打再崩掉。那一天就是 Hype 的。带了个螺丝，他可以先出个盾甲侍女，然后吸引对面下回合用女王去撞掉盾甲侍女去抢七七，然后下回合他再用王牌猎人去打掉这个七七。
是的，你说的非常对。但是我怎么觉得还是赢不了呢？很明显，当然我们正在努力的为魔法之风找怎么胜利的关键。嘣！好吧，这个运气也没有站在魔法之风这一边，非常遗憾。其实已经站在他一边了，三分之一呢。我觉得战士要交乱斗了。七四，你觉得这是去换掉还是交乱斗？其实换掉就换掉了。可能就选择换掉吧，但咆哮的话可以直接用用那个四一解掉一四，然后女王撞掉抢七七，哦不，然后女王抢五五就好了，女王干嘛要抢七七嘛？可抢是肯定抢五五，问题是有必要抢这个五五吗？就是这个问题啊。咆哮，而且你可以选择知识古树先抽一发，然后再考虑用不用咆哮。我们愤怒是用了一发还是两发？只用了一发，应该是一发劫后爹。用了一个愤怒，又用了一个老路。这个怎么看？这个局面都牢牢掌控在 Hyper 的手里。怎么看？我就觉得雷纳德在那个办公室那边又开始在那边吹牛逼了。我希望小鱼今晚能够给雷纳德上一课。抽牌了，选择咆哮了吧？没有，打得很稳的，直接打脸，把这个解掉就是了。对，因为就是把女王留给你，我觉得就 Hyper 打得很好，从始至终打得都很好。哎，这个先撞不好，就要先撞，他要撞掉女王。我觉得还是蝴蝶啊，你五五撞就是古树多一点甲，一四撞上女王多两点甲，然后把女王砍了，这样他才多了一点甲。五五先撞五五啊，哦可以一样的，对对对，这样打会更好一些。不一样啊，少了一点血。我知道，我说二哥的想各哥打法会更好一些。没有，我觉得他只是出现了一个 miss 而已，大家都能想得到的。这边还是好艰难啊，怎么赢呢？但是不管怎么样，把女王给解掉了。您就在于这个炎魔了吧？如果出炎魔让对面反手一下，我下面我还有其他的水桶可以打出来。看来 Hyper 是不会给这个机会的。哎，这里王牌也上手了，再抓一张。王牌也在，真的好艰难。来，自然之力咆哮，我们看一下影子，如果下回合是还剩四攻的影子，六加二十点，如果不加护哎还来不加护甲，可能就会输掉。你说有现在的机会是在哪里呢？我觉得四三撞蓝龙，然后出个绵羊就可以全清。四三撞蓝龙出绵羊全清，对。如果是出二七，对面会解掉二七吗？二七二零七，末日对方肯定会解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机会就在于撞，然后砍一下清掉，然后我们可以还可以出个一色拉战场。对啊，我个人觉得这盘只要出绵羊就赢了，真的这是唯一的胜机，你不这么打你怎么赢？你没有机会赢了，七十多分之一的机会吗？是的，我相信以稳健的魔法之风肯定是不会做这样的选择的。那么现在已经打到十八了。还有三点血，好难啊，横扫，乱斗，横扫。不过其实还有机会，这个场面德鲁伊并不好处理。如果德鲁伊处理不好的话，战士还是有机会的，因为他的伊萨德鲁伊并解不掉。他战士德鲁伊如果解伊萨，就必须交一套，交完一套之后，德鲁伊其他的牌就并不是那么的好。很明显，魔法之风更稳健的打法，现在让 Hyper 犯难呢。但是我们很明显，我们看到国外选手，就是现在卡牌有一个共同的特点，每套德都有热熔僵尸的。在他们来中国的时候，他们每套德都是没有热熔僵尸的，当然现在每个人都有了。之前的狗哥也是带来双热熔僵尸的，
我记得在第一把打完，对 KPC 卡巴朗的那场比赛打完之后，话说总结来说 ，Timbers 暴露了 Timbers 动非常怕快攻的一个特点，但 Timbers 动非常快的调整。我们看打什么很关键，还出什么？这哇，起！我觉得好，这魔法之，魔法之都只是说我不选择冰雕，我选择一个更暴力的打法，全部都干了。一切都在魔法之风的计划之中。我觉得职业选手就是职业选手的素质，207在对手位置出来确实比在自己位置出的绵羊还是要好一点的。这边一套交完应该是等一下，如果他使用双很少的话，对面就已经进入斩杀，现在就用过两个盾甲是你，他可能不交一套，就是害怕的就是想斩杀了。你觉得这时候交一套好不好？因为是这样的，就是这个战士那个吼爹已经死掉了，然后已经没有什么质量牌了，你把他伊兹拉解掉，你反正你占个23张场上，那只要战士没有牌了其实就机会很大。但是我现在觉得魔法之风现在其实已经有机会了，就是207就收割机真的是一张神奇的牌，在你的逆境中绝望中总会给你机会。好吧，不做我不做更多的评论对收割机，我也是深受其害。这解关键这个是五五是解不掉了，如果五五解不掉，21点伤害已经结束了。是的，已经结束了，已经结束了。好像还是输了是吧？没有扭转这个战局。为什么这张牌？为什么手上无解？在这之前，主要是魔法之风的解交的太多了，斩杀就绝命乱斗全部放在了那个走走上面。但是我个人觉得 Hype 的打的还是非常好的呀，你看他上一回合他没有选择交接，他就去前面，我就是让个知识古书，我跟你对赌，你解不掉我就赢。你解我有几种办法，盾谋斩杀，然后因为他算了一下，发现你什么斧子啊交了2把，然后你什么斩杀盾猛啊你也都交过了，所以我就上知识古书，我就5血你压你4血，然后你解不掉我就赢，就是说就很毫不犹豫上去啊，就真的是觉得是有差距的。在我今天下午的比赛里面，国外选手还是展现了非常稳健的素质。对，就这几场比赛看完吧，然后 Hype 的我们也是恭喜 Hype 的3-0战胜魔法之风，然后第一场比赛道格3-2洛基，就是国外选手赢了6场嘛。这几场比赛看完，我觉得就道格打洛基，他之前那个猎人内战其实处理的并不是很好，有一点贪，除了那场比赛，国外选手几乎是没什么太多。